你好，宝贝儿，欢迎收听蜜桃姐姐讲故事。吸尘器去钓鱼。起床喽，今天的天气真不错呀。妈妈唰地拉开了窗帘。真的哟，好久没出太阳了。今天可以好好打扫一下了。好啦，建一，赶快起床啦。妈妈正说着，爸爸也醒了。好不容易有个星期六，让我再睡10分钟吧。我闭着眼睛懒懒地说。糟糕，快来啊！是妈妈的声音。我立刻睁大眼睛，起身赶快跑到那个有壁橱的房间。爸爸也匆匆赶来。失火了，我来灭火。不过他抓的不是灭火器，而是枕头。真是搞不清楚状况，哪里有火，连烟也没有。妈妈，到底怎么啦？吸尘器不动了，伤脑筋。集尘袋里好像有什么东西堵住了。妈妈打开一看，竟然是鱼钩和浮标。怎么有这些东西？建一，是你弄的吗？真顽皮。妈妈瞪着眼责怪我。我才没做这种事儿呢。那么是爸爸咯？乱讲，我都收在工具箱里。爸爸解释。不过既然这样，就给我吧。爸爸正要从妈妈手上接过集尘袋。不行，不能拿。我们顺着声音往下看，都吓了一跳。啊！吸尘器竟然朝爸爸瞪大了眼睛，还长出手和脚来。有怪物啊！爸爸挥起枕头，正要扔过去的时候，吸尘器赶紧举起双手。我不是怪物。明明就是。虽然这么说，爸爸还是把枕头放下来。这时妈妈说话了。那么吸尘器呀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下了那么多天的雨，好不容易才放晴。就因为这样，今天才要放梅雨假呀。吸尘器说着，脸都亮起来了。妈妈摇摇头，笑着说。啊，我只听过梅雨季，可没听过什么梅雨假。吸尘器撒娇说。可是人家很想去一个地方嘛。我脑筋一转，哈哈，懂了。你想钓鱼。还是建一最了解我啦。吸尘器兴奋地握着我的手。原来是这样啊，那么刚才的鱼钩和浮标？爸爸也终于明白了。那可以去吗？哪有这种事儿？妈妈一口否决了。一大早气氛就很不对劲啊。不行吗？吸尘器显得很失望。我看他可怜兮兮的样子，就帮着说，妈妈，吸尘器一定期待好久了。其实我也很喜欢钓鱼。妈妈不作声，双手交叉抱在胸前。我说，下次我会帮忙打扫，今天先去钓鱼好不好？爸爸也说。是啊，我也会帮忙。有时候你也应该当个聪明的一休，休息一下。爸爸冒出冷笑话，只是没人理他。妈妈终于放下了手臂，笑着说，好吧，这种天气去海边应该也不错。吸尘器，你平时都待在充满霉味的壁橱里，一定很想出去透透气。不过，你会钓鱼吗？吸尘器看我一脸怀疑的样子，
马上挺起胸膛说：“别小看我，我可是吸尘器中爷爷级的钓鱼达人啊！”咦，你已经是爷爷啦？我不在乎他是不是钓鱼达人，我比较关心他的年纪。你为什么会是爷爷？爸爸问。那你为什么会是爸爸？爸爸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吸尘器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看吧，世界上答不出来的事儿可多着呢。我看着吸尘器的管子问：“这是你的鼻子吗？”是啊，你知道吗？吸尘器的鼻子、大象的鼻子，还有长颈鹿的脖子，被称作世界3大不可思议之长。真的吗？我歪着头想。吸尘器爷爷，我们来进行比赛吧。好啊，要比什么？比谁掉得多，还是比谁掉得大？吸尘器一副很有把握的样子。妈妈说：“别讨论了，快去换衣服。”对啊，我和爸爸都还穿着睡衣呢。没想到吸尘器爷爷回答：“我也要去换衣服。”说着，他就走进壁橱里。我们一路开车到钓鱼公园，这边有海岸和沙滩，很适合各种钓鱼活动。我们开始吧。我和吸尘器走上防波堤，打算比赛钓沙梭，谁钓得大就能赢。建一，加油啊！我们要去另一边钓黑鲷。爸爸和妈妈走到了海岸的另一头，有一条沙梭差一点点就上钩了，可惜没成功。好不容易钓起一条样子很奇怪的鱼，这个叫大野牛尾鱼，做天妇罗很好吃啊！钓到一条金钱鱼，煮汤很鲜美呢。看来吸尘器爷爷不只是钓鱼达人，还认得很多种鱼。啊，我又钓到一条了。吸尘器的钓竿拉起一条又一条沙梭，还是换一下鱼饵好了。收钓线时，我忽然觉得背部滑溜溜的，衣服里面有东西在动。一回头，有个男生哈哈大笑：“钓不到鱼，好惨啊！送你一只章鱼。”搞什么鬼啊！我急忙脱掉上衣。吸尘器爷爷想帮我拽掉章鱼，可是章鱼吸得牢牢的，拽不下来。大家快点来帮忙呀！吸尘器爷爷大声叫，旁边的叔叔阿姨、哥哥姐姐、小狗小猫、海鸥乌龟全都过来拽章鱼。终于，章鱼被啪地拽下来了。喂，你别跑！我和吸尘器爷爷边叫边去追那个讨厌鬼。讨厌鬼正往防波堤的后面跑。傻瓜，再过去就没路啦！他继续往那边跑，就只能跳海啦。我正想着，忽然发现讨厌鬼消失了。啊，掉到海里啦！没多久，防波堤的旁边出现了一艘小船，讨厌鬼正划着船。竟然有那个东西！过来啊，过来啊，我等你呀！可恶！抓不到，抓不到！哈！吸尘器爷爷抓着章鱼，狡黠地笑着说：“建一，我们去追。”咦，怎么追啊？坐到我背上来。说着，吸尘器爷爷跳进海里，很快又浮起来。我坐到他背上，出发。吸尘器爷爷嗖嗖地在海上快速前进。哇，好酷啊！水花溅到我的脸上，
不过没关系，看他往哪儿逃。我们快追上讨厌鬼了。这时，小船的前方海面掀起大浪，哗地出现了一只大章鱼。大章鱼又粗又长的脚朝讨厌鬼的小船用力拍打，小船剧烈地摇晃，眼看就要翻了。啊！救命啊！讨厌鬼哭喊着，他翻落下船，快溺水了。吸尘器爷爷，我们去救他吧。我知道了，那只一定是章鱼妈妈。吸尘器爷爷举起刚才吸在我背上的那只小章鱼，用力地挥摆。喂，你的孩子在这里哟。他把小章鱼丢入海里，大章鱼立刻放开小船，去接小章鱼了。我们游近的时候，讨厌鬼还在哭。好啦，我们拉你上来，别哭啦。吸尘器爷爷安慰他。讨厌鬼止住眼泪后，我说：“还好没掉到海里。”他把头扭过去，倔强地回答：“我本来要自己游回去的。”回到防波堤，吸尘器爷爷说：“讨厌鬼，你干脆跟我们一起比赛钓鱼吧。”这一次，连我也钓到沙梭了。不一会儿，在海边的爸爸大声叫我们过去：“快来烤鱼吧！”太棒了！我们在沙滩上生火烤鱼，淋上酱料之后，更散发出阵阵香味儿。还有熔螺和大蛤蜊呢，那些是妈妈从海边的店铺买来的。鱼都烤好了，快吃吧。讨厌鬼正要吃的时候，吃东西前应该说什么呀？吸尘器爷爷盯着他问。哦，谢谢招待。讨厌鬼向爸爸妈妈点头行礼。不懂礼貌，只会捣蛋就糟啦。吸尘器说完，连讨厌鬼都笑了。吸尘器爷爷得到钓鱼比赛冠军。不过对我来说，一边看海，一边吃烤鱼和饭团，才是最大的享受呢。好了，宝贝儿，故事讲完啦。想和蜜桃姐姐做朋友，就在喜马拉雅中给我留言吧。